要装嫩的。算呀，算，可以。请问你第一次来阿里山有什么感想？饱，吃很饱。有，也吃很饱。我来两次了，我一样是吃很饱。你有饱。哇，那怎么办？我为什么回答你？你要跟我说饱。你那是火车票呀？那我的呢？你的妈妈拿去。是啊。三楼到了，四楼。嗯，不说盖水，二楼到三楼差不多。嗯，那咱同下来哈，那边 view 也看其实都差不多，二楼跟三楼没有太大差别。又少了一个人。可是人家走楼梯下去的，不然就把他放他鸽子，对不对？二楼到了。你们是带宝宝吗？行。要去参观你们闹鬼的那个房间。等一下我在那个门房间门门口再讲一次这个故事哈。对对。你要不要讲？你要讲。好，来三、二、好，十秒的哦，十、九。八、七，还有肚皮呢。五，红灯在闪，红灯在闪的。好，因为昨天晚上想了好久的方式，这样子是比较快的，不用每根脚架都要爬。他们讲那下等，这车新车单子不一样，我们是包车啊。其实是坐满的哦。
看看。看下，我这样可以来吧？现在户外啊，户外我烟量啊，烟量高一点。好，你慢慢来。酒瓶，你在贵家行，贵家。哎，传说中的缅甸。不说不能说啊，你不要吓他，他心里会毛毛的。亮亮，没啦，只要靠里头，下咱们他另加叫呗啊。这样。知道，有一种冷叫做心寒啊。那就是跟你讲话的时候，或是菜刀切到手的时候。这叫痛，这个不叫冷。然后他儿子还嫌这道菜不好吃的时候。小花花，你是哦？你们身边会有人在？报警，小花打电话报警。要生小 baby。生出来了。生小帅，他的生出来的叫小小帅，蟋蟀的帅。小帅，你是蟋蟀的帅，不是很帅的帅。摔跤的帅。您这还听着就很差，真的。这是哦，这是茶耶。木块比鸡还硬呢，鸡啊人都阿好还快啊，木块。哦，这有大饭店的。前面那间，前面那间。他以前门车可以开进来的。对，之前开在他门口。你要在门口帮我拍一张，应该是需要的吧。我回去再看一下照片。其实这边也会冷哦，凉凉的。阿里山阁，哎，我的相片的那个以前相片这一间叫写说阿里山阁灵异大饭店。隔离。灵异。灵异。啊。灵异大饭店。明天大饭店。明天才来做。没有绕过去啊。姐妹潭啊，绕圈，然后等一下看要不要去那个神木车站。神木车站就是要再走下去嘛。要再到神木车站，我们还是必须搭火车。就是搭火车回来就好啦。对啊。大概半小时。半小时。你要不这个速度大概半小时。哦，那可以，那可以，可以。好。哦，南屏山话就坐火车上来，去神木遐坐火车上来。对。我去看一下云海。爱对，我爱好个爱对。哼，哭队友看了、啊。这样可以吗？只是这边好像会被挡住。可是你没有其他点的。对对。对哦。老实讲，那个云海也没有，这边云海也没有很漂亮，看吗？还好，还好。不然你用手机帮我拍张就好。对对对，对对对。可以确定是可以的。对对对对。我 FB 没在PO东西。因为他旧馆也换新的了，对呀、啊，拆掉了。旧馆拆了。以前这左边是新馆，右边是旧馆啊。旧馆现在。所以旧馆已经翻起来了，对。然后是最后面那一间呐、啊，来来，相机准备好来，把老婆来来来，过来过来。快点，快点！啊？你那个要帮他开啊？正常版先一张来。正常版这也太正常。啊，灵异版来一张来。我老腿我给拿去哪行？你看，你这个你靠着搞好。真灵异，你不开啊？真灵异哦！摸头的这个正是这个。香炉，香炉是啥？香炉是诺基。
我是快木。嗯，不是啦，这应该是山而已，台湾山是吧？就是，不像就是日本人日本人种的台湾的杉木。因为伊日本种啊吼，出来品质最好，啊来台湾种啊，结果出来品质拢无好，嘿，所以种作侪拢无。气候不一样。嘿，啊日本过来台湾买树枝啊咧，买台湾。因为当初种作侪啊，发现出来爱紧熬啊是安那吼，无冻袂久嘿。敢若心较定咧。啊好种啊，台湾山啊心定比较胖，快熬。嘿，较早的时阵嘛算三啊棒的。有比你多老无？我多开几下。你已经八十几了嘛？你现在是八十几？八十四吼。我以前恁五块石头嘛生，八罐老牛奶。鲨鱼哦。我属鱼熬的。按照大清利率，等下就是继续站好排队，我们来拍合拍就好了。站好排队。嗯，来过去右边。可以哦，好看这边，看他那边就好。好，看我这边，三、二、一，好，过去来，过去来，十秒，子平走，九、八、七、六、五、四、三、二、一，停。好，我用手机放两排。好，快点。来，一、二、三、二。来了，这边有一张，这边有一张啊。这边。哦。不要挡住路口啊！快点，没关系啊。三、一，好，你看这，好来。再来，给你。三，再一张，看镜头。好，来，换一边，这边中间这一张开。对。好来，三。二，等一下，我不要看手机。三，二，好，还是赶上阿嬷车队吧。等一下，我们去的叫姐妹团哦。我要讲解一下啊，不然都走路多无聊啊。走路最棒。那会不会太专业？谁？不会，你一点都不专业。刚好而已啦。加努力买老公啊！你他都在等我去上哩，加收紧啊！我运动爱行，我困起。嗯，我不算工的啊。好厉害！慢慢走。你冻着了了哇？好。哎，后面那个爬上去的是这样，我都拍下来了。我去检举啊。坐